甜甜圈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些糖果，先吃眼珠糖，取蛋，公主小贴画，还有一个小哨子，有一个糖果，红色骰子糖，把你们手机里的红色表情包交出来。眼珠棒棒糖，双色奶酪棒，黄色、白色。今天我们来转到哪个吃哪个，开始喽！是个小马桶糖，把它拿下来。黄色的棒棒糖，小公主把你们手机里的黄色表情包交出来。里边还有跳跳糖。蘸上这个跳跳糖更好吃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个小自行车糖果。我们再转一次，是个大鳄鱼糖果，里边有跳跳糖。